还模仿邓超打呼噜，也太好玩了。你们俩都打呼吗？那你们今晚交响乐，我打呼吗？真假的？模仿一下啊！惊了，你这不是豪猪吗？你说我看到中华让我想昏了，自己在那儿不是打呼打咳嗽的，这是第一次见。我选贺哥原因还有一点，他睡觉晚，所以我可能他喜欢看会儿视频再睡，那会儿我可能睡着了没关系，但你睡觉太快了，我噌就睡着了。你是手里看着视频，完了你睡着了，然后你知道我怎么知道你睡着了吗？我以为你在看，你是有声儿，但是你有声儿突然。